纸进行压烫。压烫好之后，把衣服取下来。按这个前后开关，把平台出来，然后把框子拿下去。把衣服放下去。再把框子放在衣服上，卡上去。升降开关，把平台升高。然后按前后开关。衣服放好后，开始软件里面的设置。找到这个软，安装这个8.26的软件，并打开。像这样。一点点，一点点这样，好吧。开始啊。把要打印的图片像这样拖进这里就可以了，也可以点这里，然后把要打印的图片打开就可以了。然后面板这里我们是平台是30×40的，然后图片都 OK 了，然后点这个打印图片的这个，这个要选择 R2000 的。然后打印机要选，一定要选择正在打印的那台机器。我们的是 R2000 的，所以我们选 R2000。然后 P400 的话是选择 P400。这个地方一定要选择这个，不可以选择这个。然后分辨率是1440×1440 DPI 的，两个都是。然后颜色是，顺序我们选的是 4W 的，然后彩墨是80，白墨是80到100之间，到100之间都可以。预览，白墨预览这里，然后点白墨。然后这里有100%模式，是这样的。这样的。这个模式是这样的，两个都可以选。然后再点到这个面板里，然后。选择打印机的标志，先打白墨的话，白墨设置为1，彩墨就设置为0，然后点打印。
前后开关，把平台放进去，然后设置采墨的，点击这个，打采墨的话是白墨设置为零，采墨为一，打印。打印好之后，把框子取下来，放一边。衣服取下来，放压烫机上压烫。压烫好之后，这件衣服就打印完成了。